我这一辈子观察了太多太多的人，年轻的时候在台湾，后来又走遍了大陆的很多地方，讲课交流，和各行各业的人打交道，见过的人少说也有几十万。但是有一种女人，我每次遇到，心里都会不由自主的多留意几分。你们猜猜是哪种女人？不是最漂亮的，不是最能说话的，也不是最有钱有势的，是那种平时独来独往，不爱扎堆，不爱凑热闹，一个人吃饭，一个人逛街，一个人想事情，但只要你跟他说话，他却温柔有礼，笑容真诚，让人如沐春风的那种女人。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感觉？他一个人坐在那里，周围好像有一圈无形的气场，没有人会去随便打扰他。可是，一旦有人主动走近，他却不冷漠，不傲慢，反而比谁都好相处。这种人像一口深井，从外面看很深，但井水是甜的。很多人搞不懂这种女人到底是怎么回事，是天生性格孤僻，还是吃过什么亏，受过什么伤？我告诉你们，这两种猜测全都错了。这种女人在我们中国传统的易经、八字、风水这些学问里面，有它非常清晰的来历。不懂这些，你就只能在外面猜来猜去，越猜越糊涂。但你一旦懂了，你会发现，这种女人大多是三种人当中的一种。这三种人无一例外都不简单。今天我就慢慢跟你们讲清楚。先讲第一种，八字命格中带孤星贵气的女人。先给你们做一个小小的科普，不要紧张。我讲的很简单，八字就是一个人出生的年月日时，每一个用2个字来表示，一共8个字。这8个字里面藏着一个人一生的信息，性格、婚姻、事业、财运、健康，全部都在里面。当然，你要能看懂才行。在八字里面，有一类叫神煞，就是各种各样的星。这些星有好有坏，但很多被人误解，尤其是几个跟孤独相关的星。其中最著名的叫孤鸾煞，还有一个叫华盖星。这2个东西民间流传了很多不好的说法，说什么带孤鸾煞的女人克夫，带华盖星的人命苦，一辈子孤独等等。我跟你们说，这是非常片面的理解，是没有把整个命格看完整就乱下结论的做法。华盖星是什么？华盖本来是古代皇帝出行时打的那把大伞，遮风挡雨，位于最高处。带华盖的人首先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这个人有超出常人的精神世界，有艺术天赋，有对玄学、哲学、文学的天然亲和力。这是贵气，是财气，不是晦气。那为什么这种人往往独来独往呢？道理很简单，你们想一想，一个内心世界极其丰富的人，他对外部热闹的需求天然就比普通人低。他一个人坐着，脑子里可能已经在想一件很深的事情，那种内在的充实感是3-5个人凑在一起聊八卦所给不了。这不是他不合群，是他的精神层次不一样。我年轻的时候有一个朋友，她就是带华盖星的女人。我们一群人吃饭，别人都在热热闹闹的讲话，她安安静静坐在那里，多说，但也不冷漠。你问她什么，她都会笑着回答你。吃过之后，大家都说这个女人真好，相处起来没有压力。但其实她只是活在自己的世界里，
对外界保持着温和的距离。这就是华盖新女人的特质，独但不傲，静但不逆。那孤鸾煞呢？孤鸾煞本质上是一个关于感情能量的信号，他说的是这个女人在感情上比较敏感，不容易轻易交心，需要更长的时间才能跟人建立真正的亲密关系。这不是克夫，这是她的感情节奏和大多数人不一样。你们想想看，一个对感情非常谨慎的女人，她在还没有完全信任你之前会怎么表现？当然是保持距离，自己走自己的路，不依赖任何人。但她内心善良，所以对待所有人都很友善，只是不愿意轻易打开自己的心。这正是独来独往、待人友善的最好注解吗？再深一点，我们来看这类女人的八字结构。凡是独来独往而又待人友善的女人，她的八字里面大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星，叫食神。食神在八字里是一个充满生命力、创造力和温暖感的星。带食神旺的女人，她天生就有一种给予的能量，对人好，愿意分享，笑容真诚，让人感觉舒服。这就是为什么这类女人虽然不爱扎堆，但一旦跟你说话，你就觉得她特别好相处的原因。她的友善不是表演出来的，是命格里带来的。但食神旺的女人还有另外一个特点，她非常享受独处。食神这个东西代表的是一种自我圆满的状态，一种不假外求的满足感。所以食神旺的女人，她在一个人的时候不会觉得寂寞，反而觉得自在，这才是她真正放松的状态。这两种力量合在一起，华盖或孤鸾的独立性，加上食神的温暖感，就塑造出了这种独来独往、待人友善的女性特质。我们再看运势，这类女人的大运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规律，早年的时候，她们可能会经历一段相对孤立的时期，朋友不多，人际关系简单，甚至有些孤独。很多人在这个阶段会误以为他们是内向，不好相处的。但是当他们进入中年大运，走到财运或官运的阶段，情况就会发生根本性的变化。他们的能量会突然被看见，之前那种安静从容、不争不抢的气质，在这个阶段会成为他们最大的资产。周围的人开始向往他们身上那种稳定的力量，开始主动靠近他们，甚至追随他们。这就是命格的力量，不是他变了，是时候到了。还有一点我要特别说，这类女人在流年的选择上，非常关键的一个时间节点是食神生财的年份。在那一年，她的独立性和她的温暖感会同时爆发，不仅自己的事业会有突破，她在人际关系上的魅力也会达到顶峰。很多人记住她，往往就是在那一年。不同日柱的体现也有差异，比如人日主的女性带华盖星，其独立性更偏向于思想层面的独立。她喜欢一个人思考，对知识有极强的渴求。待人友善是因为她对世界充满好奇。丁日主的女性带孤鸾，其独立性更偏向于情感层面的自我保护。他待人友善，但那种友善背后有一道极其敏感的界限，你不能轻易越过。甲日主的女性则更多体现出一种自然的独立，像树一样自己生长，不需要依附，但树荫可以庇护很多人。我还要补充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这类女人的财运格局。
很多人以为独来独往的女人因为不爱社交，财运应该不怎么好。这个判断大错特错。八字里面食神生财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发财结构。食神旺的女人，她的财往往不是靠人脉打出来的，不是靠社交换来的，而是靠她自己的才能、自己的手艺、自己的创造力积累起来的。她一个人做事，往往比一群人乱哄哄的讨论更有效率，因为她的注意力高度集中，不容易被外界打扰，做出来的东西质量也更高。历史上很多被后人称颂的女性才人，翻开她们的生平，你会发现很多人都有这种特质，不善交际，但才华横溢，作品流传于世。这背后多半就有食神旺的命格在支撑。再说一点，这类女人对于人际关系有一个非常独特的态度，叫淡而久远。她不主动去建立太多关系，但她维系关系的方式是靠真诚和持久，而不是靠频繁联系和热闹互动。你可能1个月没有见到她，但她突然出现在你最需要帮助的时候，这就是她的方式。这种方式在快节奏的时代显得尤其珍贵。第二种，被风水环境长期塑造出来的内敛之人。很多人以为风水是用来看房子的，是用来选穴位定方向的，和人的性格有什么关系？关系大了去了。中国有一句古话叫一方水土养一方人，这句话不是随便说说的，它是有非常深厚的风水学理论基础。风水里面有一个非常基本的观点，叫形势合一。形是指地形，山是水脉，势是指这些自然形态所形成的气场和力量。这个气场不只是影响财运、影响健康，它还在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塑造着其中的人的性格和思维方式。风水里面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叫山主人丁，水主财。山代表的是稳定、厚重、内敛的力量，水代表的是流动、灵活、对外交流的能量。一个人从小生长在山形格局明显的地方，或者居住的房子背后有厚实的靠山，前方没有开阔的活水，这个人就会受山的气场影响，变得更加内敛，更喜欢独处，思想深沉，不爱外显。但这类人并不是冷漠，为什么？因为山虽然不动，但山是厚德载物的。你去爬山，你会发现山从来不拒绝任何人，走的人多也好，走的人少也好，他都在那里，不亲不疏，对所有人一视同仁的包容。这就是山形格局出来的人对人友善的根源，不是热情，是包容，不是主动，是接纳。这种友善比那种热情洋溢的友善其实更难得，也更持久。我再深入一点讲，在风水的理气派里面，有一套用来分析人和宅居关系的体系，叫宅命相配。这套理论认为，一个人出生时的命卦和他长期居住的房子的卦气，如果形成了某种特定的组合，就会逐渐把他的性格往某个方向塑造。比如一个女人，她的命卦是艮卦，艮在后天八卦里面，方位是东北，代表山，代表止，代表独立不动。艮卦的人天生有一种稳的气质，
他们不轻易行动，不轻易表态，喜欢安静的观察，不喜欢被人推着走。如果这个女人从小居住的地方正好也是东北方位的宅气偏强，或者她的房间在整个宅子的东北角，那么这两个艮的力量叠加在一起，她的独立性就会被进一步强化，久而久之就形成了独来独往的生活方式。但艮卦同时也有一个特质，叫时止则止，时行则行，意思是该停的时候就停，该动的时候就动，不过分，不越界。这个特质用在人际关系上，就是那种特别有边界感的友善。他对你好，但他知道分寸，他不会越界，也不允许你越界。这种友善让人舒服，让人放心。现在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维度，流年风水的变化。一个人的居住环境并不是一成不变，他可能小时候住在某个地方，长大了搬到另一个地方，结婚了又换一个地方。每一次搬迁都是一次风水能量的切换，都会对他的性格和行为模式产生影响。有很多女人在年轻的时候其实并不是独来独往，她们也喜欢热闹，喜欢交朋友，喜欢融入群体。但是某一次搬家之后，或者某一次换了居住环境之后，她们慢慢就变了，变得安静，喜欢一个人待着了，但同时待人却反而比以前更真诚、更友善了。这种变化很多时候就是风水环境在背后悄悄发挥作用的结果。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属于这种风水格局造就的女性呢？我给你们几个参考。第一，你从小生长的地方，或者你居住时间最长的地方，背后是否有山、有土坡、有高墙，而前面相对开阔但不紊乱，这是藏风聚气的格局。这种地方出来的人内敛而稳重。第二，你的房间是否长期处于相对安静的一侧，而不是靠近大门或者马路的一侧。安静的空间会逐渐把人塑造成享受安静的人。第三，你有没有注意到每次搬家之后，你的人际关系模式都会有明显的变化？如果有，那就说明你对风水的感应比较强，你是容易被环境塑造的那类人。还有一点很重要，我要特别提到的是水的影响。风水里面水主财，但水也主情。一个女人长期生活在水边，或者家里有水井、鱼缸，或者居住的地方水气旺盛，她在情感上往往会更加流动，更加开放，更容易建立亲密关系，也更容易受感情的波动影响。这类女人往往不会是独来独往，她们更倾向于融入人群，享受亲密关系的温暖。所以真正独来独往的女人，往往是山气胜于水气的风水格局培养出来的。山厚水少，这才是造就那种独立而友善特质的风水条件。我再说一个很多人容易忽视的细节，门的方向，风水里有一个说法叫气口在门，门的朝向决定了一个宅子主要接收什么方向的气场。朝北的门接收到的是坎卦的水气，主智慧，主变化，主流动。朝南的门接收到的是离卦的火气，主热情，主表达，主外向。但朝东北方向的门接收到的是艮卦的山气，主稳定，主内敛，主独立。长期住在门朝东北的房子里，这个人就会慢慢变得稳重内敛，
爱主动出击，但有人来敲门，他会很热情的开门迎接。你看，独来独往和待人友善，恰恰就是门朝东北的风水格局的完美体现。从一扇门的朝向就能解释一个女人的性格，这就是风水的奇妙之处。它不是迷信，它是我们的祖先在几千年观察自然、观察人的基础上总结出来的规律性知识。好，这是第二种人，被风水环境长期塑造的内敛女性。她的独是三的稳重，她的善是三的包容。我再补充一个很多人从来没听过的角度，就是时辰与方位关系。一个人出生的时辰在风水里面也有对应的方位含义。子时出生的人带坎水之气，思维流动，情感丰富；午时出生的人带离火之气，热情外向，表达欲强；而丑时寅时出生的人在天最安静的那个时间段来到世间，带的是艮卦的初始之气，稳重内敛，沉默而有力量。这类人从一出生那一刻就已经被打上了内敛的印记，他们后来的独来独往，不过是把这个先天的印记在现实生活中慢慢活出来而已。还有一个风水现象我要特别讲，叫做宅随人变，人随宅变。这是风水里的一个双向互动理论，意思是说，一个家庭的主人会在潜意识里选择与自己气场相符的居住环境，而居住环境也会反过来强化主人的某些性格特质。所以当你发现一个女人她选的房子总是偏安静的地段，布置总是简洁的风格，房间里没有太多装饰，但整洁有序，每一样东西都在它该在的地方，这本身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这个信号告诉你，这个女人对自己的内在秩序有非常高的要求。她的独来独往不是随机，而是她精心维护的一种内在平衡状态。现在我们来讲最后一种，也是我之前说的最少见、最了不起的那种。在讲之前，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样一种女人？她说话不多，但每一句话都说到点上。她不刻意维系任何关系，但人们总是愿意回到她身边。她没有特别亲密的朋友，但也从来没有真正的敌人。她对任何人不冷漠，但你就是感觉她心里有一块地方是永远不对外开放的。如果你遇到过，我告诉你，这种女人多半就是第三种人。第三种人，易经卦象中带闲卦与中孚卦命格的女人。先讲闲卦，闲卦是易经64卦里面的第31卦。这一卦的卦象是上兑下艮，兑是泽是水，艮是山是子，水在上，山在下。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画面？是山上有泽，泽水浸润山石，无声无息，却无处不在。闲卦的卦辞里面有一句话叫咸亨利贞，娶女吉，就是说闲卦代表的感应是正面，是吉利的。但这种感应是一种无为而感的感应，不是主动去追求，不是刻意去建立，而是自然而然的产生共鸣。带闲卦命格的女人，她对人的影响不是通过热情表达出来的，而是通过她的存在本身散发出来。就像山上的泽水，你看不见它在流动，但它已经滋润了山上的每一块石头，每一棵草。这类女人为什么独来独往？因为闲卦的核心是感而不动，
感是感应，是内心有所感触，不动是外表不动，不急着表达，不急着回应，沉淀下来，等待真正值得的时机。这种人内心其实比谁都敏感，对周围的一切都有感应，但他不轻易表现出来。他喜欢一个人消化，一个人思考，所以外表看起来就是独来独往，但他对外界的友善却是真实而深刻的那种笑容，那种温柔是发自内心，因为他已经在内心感应到了你的好，只是不急着表达出来而已。再讲丰泽中孚，中孚卦是易经64卦里面的第61卦，是一个很特殊的卦。它的卦象是上巽下兑，巽是风，兑是泽，风在泽上。这是什么意思？风吹过水面，水面荡漾，波纹向四面八方传递。这个卦讲的一种诚信的力量，一种从内到外的真实感。中孚卦的卦辞说：中孚屯于吉，利涉大川，力争，连小猪小鱼这样微小的存在都能感受到中孚的诚意，可见这种诚是多么深入，多么彻底。带中孚命格的女人，她的友善是最深层次的友善，因为她对人的善意来自她内心对这个世界的信任和诚意，不是策略，不是表演，不是为了换取什么。这种女人，你和她交谈，你会感觉她说的每一句话都是真的，没有弯弯绕绕，没有言不由衷。但恰恰是这种人，往往也是独来独往。为什么？因为中孚的诚意是有条件的，她只在真正值得的地方展开。这种女人非常善于分辨哪些关系是真实的，哪些是虚假的。在那些虚假的、表演性的、功利性的人际关系里，她就会自动退出，宁愿一个人待着，也不愿意在虚伪的热闹里消耗自己。但一旦他认定这段关系是真实的，他就会全力以赴，成为你最值得信赖的朋友。这两个卦，咸卦和中孚卦合在一起，就完整的描绘出了这类女人的精神面貌：感而不动，诚而不为，独而不孤，善而不媚。现在我来讲他们的命运走向，带这两个卦象命格的女人，他们的人生往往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节奏，前半段可能相对平淡，甚至在人际关系上有些挫折，但到了中后期，会突然迎来一个质的飞跃。这个飞跃从哪里来？就从他们那种独立而真诚的品格里来。你们想想看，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走了很多年，见过了各种各样的人，遭遇过各种各样的事，到最后他发现什么样的人是最难得的，不是最聪明的，不是最能说的，是最真实的、最稳定、最让他放心的那种人。而独来独往、待人友善的女人，恰恰具备了这一切。她不黏人，不依赖，不在你面前表演，有距离感，但有真诚意。这种人是越相处越让人信任的，是随着时间的增长而愈发显示出价值。所以你看，他们年轻的时候，可能因为独来独往而被人误解，以为他傲慢，以为他难相处。但到了一定的年纪，等那些热热闹闹到处交朋友的人慢慢发现那些关系是空洞的，他们就会回过头来，发现这个安安静静的女人才是真正值得深交的人。这就是中孚卦里说的利涉大川，最终他会渡过那条大河，到达更广阔的彼岸。从易经的运势分析来看，咸卦和中孚卦命格的女人，在流年逢戌年或亥年的时候，
往往会迎来人际关系上的重大突破。在那段时间里，他之前积累的那种信任感和独立品格，会像一颗种子突然破土而出。他的人缘、他的事业、他在人群中的影响力都会有一个明显的跃升。而在感情方面，这类女人虽然主动，但她们的感情一旦建立，往往是非常深刻和持久。闲卦讲感而不动，但感到了就是真的动了。中孚讲诚信，但一旦他认定了一个人，他的诚意是不会因为时间的流逝而消减的。所以这类女人的感情路表面上看可能走得很慢，但她们的感情质量往往高于大多数人。她们为什么不喜欢扎堆，却又让人如沐春风？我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回答这个问题，就是《易经》里的损益之道。《易经》第41卦是损卦，第42卦是益卦。损和益是一对相反相成的卦。损卦讲的是减少，减少自己的欲望，减少自己的表现，减少自己对外部世界的索取，专注于内在的修炼和充实。益卦讲的是增加，当你的内在足够充实了，自然会对外界产生正向的流动，给周围的人带去益处。独来独往的女人活的正是这个先损后益的节奏，她在生活里的表现是损的，不凑热闹，争关注，不消耗在无谓的社交上。但她对人的影响是益的，每一次出现都是真诚的，都是有价值，都是让对方感受到被尊重。这就是为什么和他相处你会感觉如沐春风，不是因为他给了你很多，而是因为他给的都是真。还有一点我要说，关于这类女人的感情观也和易经密切相关。闲卦里面有一段非常细腻的爻辞，讲的是感应从脚趾开始，到腿，到腰，到心脏，到面颊，到颌骨和脸，一步一步向上。这个过程描述的不只是身体上感应，更是心灵上感应的层次和深度。真正的感情是要经历这样一个由浅入深、由外到内的过程，不是一见钟情那种瞬间的燃烧。所以带闲卦命格的女人，她在感情里面往往比别人慢半拍。别人已经确认关系了，她还在观察；别人已经开始深入了，她还在感受。这不是她不感兴趣，而是她的感情需要经历足够充分的感应过程，才会真正开放。但你们知道吗？这种慢反而是一种保护，快速燃烧的感情往往灭得也快，而经过漫长感应才建立起来的感情，根扎得很深，不容易被风吹走。所以闲卦女人在感情里虽然慢，但一旦认定，就会非常稳定，非常长久。易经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叫阴阳平衡。真正的阴阳平衡不是阴阳各占一半那么简单，而是在动与静、内与外、收与放之间找到那个最和谐的状态。这类女人内在是阴的沉静内敛，不争不抢；外在是阳的友善温暖，让人舒服，内阴外阳。这在易经里是一种非常理想的人格结构，叫坤外乾内，或者更准确的说，是乾坤交泰的状态。你们记住，真正有力量的人往往是内强外柔的。那些到处炫耀、到处表现的人，往往是因为内在不够充盈，
需要靠外部反馈来确认自己的价值，而内在真正饱满的人反而不需要那么多外部的掌声，所以外表看起来安静，甚至有些淡。这种淡不是冷漠，是一种高级的平静。但这种高级的平静是会感染人的。当你跟一个内心非常稳定的人在一起的时候，你会不由自主的平静下来，你会觉得舒服，觉得放松。这就是为什么这类女人虽然不主动热情，却让人如沐春风的原因。她的平静本身就是一种力量，会在不知不觉中影响周围的人。这就是中孚卦里说的风行则上中孚。风不用大喊大叫，它只是吹过水面，水面就会荡起波纹。感染力不来自音量，来自深度。在我们的传统文化里，阴和阳从来不是对立，而是互补的。一个女人不一定非要表现得非常热情、非常外向、非常社交才叫做好相处。真正好相处的人是那种内在充实、外表平和、不强加于人也不拒绝于人的人。独来独往是内在充实的表现，他已经是一个完整的人，不需要靠别人来填满自己。待人友善是外表平和的表现，他内心安定，所以对外界没有戒备，没有攻击性，自然就显得温暖。这两件事合在一起，就是《易经》里讲的自强不息、厚德载物的完整体现。乾卦自强不息，代表的是独立进取，不依赖。坤卦厚德载物，代表的是包容给予，对人友善。一个女人能同时体现乾坤两卦的精髓，能把独立和友善结合在一起，她就不只是一个普通的人了，她是一个真正有内在力量的人。易经里有一句话叫知人者智，智之者明。真正了解自己的人才是真正有智慧的人。独来独往的女人往往是非常了解自己的人，她知道自己需要什么，不需要什么，知道什么关系值得，什么关系只是消耗，所以她能做出清晰的选择，把时间和精力放在真正重要的事情上。这种清醒，这种自知，正是他们最大的魅力所在。我再给你们讲一个细节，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三种女人虽然都是独来独往的，但她们身边往往不缺真正贴心的朋友。为什么？因为真正好的朋友是慢热型的友情，那种一见如故、立刻无话不说的关系，热得快，往往也散得快。而这三种女人，她们不热情、不主动，但她们持久，她们真实，她们值得信赖。时间一长，那些真正有眼光的人就会发现这种女人的价值，然后成为他们最好的朋友。而且这种友情往往能维持很多年，甚至一生。这就是厚积薄发的力量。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女人？如果有，请你认真珍惜她，因为她对你的友善不是表演，不是社交技巧，是她真正把你放在了她有限的珍贵的信任圈子里。这种人你得了，是真的得了一份很难得的东西。还有一点，我在这里特别说给那些发现自己就是这三种女人之一的人听，你不用觉得自己的独来独往是一种缺陷，你不用为了迎合别人对正常的定义而去强迫自己参加那些让你感到消耗的聚会，维系那些让你感到虚伪的关系。我年轻的时候也有过这样的困惑，身边很多人热热闹闹，朋友满天下，而我有时候更喜欢一个人坐着看书，或者一个人思考问题。有些人会觉得我不合群，
但我后来慢慢懂了，群有真群，有假群。真正的群是几个内心相近的人，彼此真诚，互相理解。假群是一堆人凑在一起，表面热闹，但个人心里都有自己的打算。真的不如假的热闹，但假的热闹不如真的宁静。易经告诉我们，每一种存在都有它的道，山有山的道，水有水的道，则有则的道。你的道就是内在充实，外表平和、独立而友善，这是一种非常好的道。走好了，你的人生会比很多人都要充实，都要有质量。我还要告诉你们一个规律，这个规律是我观察了很多年才总结出来的。凡是那种独来独往、待人友善的女人，到了一定的年纪，她的气质会发生一个非常明显的升华。年轻的时候，她可能看起来只是安静，但到了中年，她身上那种经过常年独处和自我修炼而积累起来的内在力量，会开始向外散发出一种非常独特的光芒。这种光芒不是那种耀眼的光，而是那种温润的光，像一块被时间打磨了很久的玉，越来越通透，越来越有味道。这在易经里叫渐卦的体现。渐是渐进，是一步一步的缓慢而坚定的走向成熟，急不来也快不了，但走到了就是走到了，谁也拿不走。但是独来独往不等于关闭心门。中孚卦告诉我们，真正的诚信是要向外展开的，是要让自己内心的那份善意通过某种方式流向世界。所以独来独往是你的节奏，但你心里那份对人的善意一定要让它流动出来，不要因为怕受伤就把它收得太紧。感而不动不是不敢动，自强不息不是不想动，是在对的时候动，是在对的地方停留。这就是易经的智慧，这就是你们身上那份独特品格的最好注解。我还有一件事想单独拿出来讲，就是这三种女人面对被误解这件事的态度。这是我观察了很多人之后发现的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规律。独来独往的女人几乎每一个都有被误解的经历，有人说她傲慢，有人说她孤僻，有人说她心机深，有人说她瞧不起人。这些误解很多时候来自那些不了解她的人，也来自那些无法理解独处是一种选择而不是一种失败的人。那这三种女人是怎么面对这些误解的呢？第一种，八字带孤心贵气的女人，她的反应通常是沉默，她不解释，不辩驳，因为食神给了她一种自我圆满的能量，她内心知道自己是什么人，不需要靠别人的认可来确认自己的价值。别人怎么说那是别人的事，他怎么活那是他自己的事。这种沉默不是冷漠，是一种非常成熟的淡然。第二种，被风水塑造的内敛女性，她的反应是继续如常。山被人说太安静，山不会因此而动，它还是在那里。风来了依然挡风，雨来了依然蓄水。这类女人对外界评价的免疫力极强，因为她从骨子里就是稳的，外界的风言风语吹不动她。第三种，闲卦与中孚卦命格的女人，她的反应最特别，她不沉默，也不防御，她只是微微一笑，继续对你友善。这种友善让误解他的人有时候反而会感到不安。你明明以为他会反击，但他没有；你明明以为他会生气，但他没有。他的平静反而比任何辩驳都有力量，因为他在无声地告诉你，你的评价对我没有影响。这三种面对误解的方式，
都是易经里不争的智慧在现实中的体现。易经第8卦坤卦有一句很著名的话，叫含章可贞。含是包含，是内敛，是不露声色；章是文采，是才华，是内在的光芒。含章就是把自己的光收在里面，不是为了隐藏，而是为了保全，为了等待真正值得展示的时机。独来独往的女人，她们就是含章的女人。她们的光不是那种一眼就能看见的强光，而是需要你靠近，需要你用心才能感受到的那种温润的光。这种光照不了太远，但照到的地方会非常温暖，而且持久。所以那些真正了解他们的人会把他们视若珍宝，而那些没有耐心靠近、没有眼力发现他们的人，只能从他们身边擦肩而过，然后在某一天突然明白自己错过了什么，但那时候已经来不及了。这也是易经里的一个深刻道理，时的重要性。易经64卦，每一卦讲的不只是一种状态，更是一个时机。错过了时机，再好的东西也是枉然。那些能在对的时间识别出这3种女人价值的人，才是真正有智慧的人。好，我再说最后一点，这一点是给所有人听的。不管你是这3种女人，还是他们身边的人，易经有一个核心思想叫变易。变是变化，易是容易，是简单。变易告诉我们，世界上的一切都在不断变化，没有什么是永恒不变的，包括一个人的性格和命运。那些现在独来独往的女人，不代表她们永远都是这样。随着人生阅历的积累，随着大运流年的变化，随着风水环境的改变，她们也在变化。有一天，他们可能会比任何人都更懂得如何和世界温柔相处，而那些现在热热闹闹的人，也未必能一直这样。人到了某个阶段，总会慢下来，总会开始向往那种安静而充实的生活。这个世界最终是流动，你只需要在自己最真实的状态里好好活着就够。在易经里面有一个概念叫正位，每一个卦每一个爻都有它的正位，在正位上的爻是吉的，不在正位上的则可能有凶险。什么是一个女人的正位？不是别人告诉你的那个位置，不是社会期待你站的那个位置，而是你自己天命里、性格里、内心深处最舒适、最真实的那个位置。独来独往，待人友善，这就是这3种女人的正位。她们站在这个位置上是吉的，是顺的，是和自己的天命最相符的。如果你硬要把他们从这个位置上拉走，逼他们去做一个热情洋溢、广交朋友的人，那就是让他们离开了正位，必然带来不适，甚至带来更深的困惑和痛苦。所以对于这3种女人，最好的尊重就是接受她们本来的样子，让她们待在自己的正位上，好好活着。而对于这3种女人自己来说，你们最重要的功课就是认清自己的正位，然后守住它。不必羡慕别人的热闹，不必自我怀疑，不必勉强去做一个不是自己的人。你们的毒是你们的根，你们的善是你们的花，根深，花才开得好看。易经说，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地势坤君子，以厚德载物。这2句话说的是2种力量，但最高的境界是把这2种力量合而为一，既自强又厚德，既独立又包容。这正是独来独往而又待人友善的女人身上最动人的地方。
我这一辈子讲了太多关于人的道理，但有一件事我越来越确定，人最终是要回到自己的。不管你走了多少弯路，经历了多少热闹，受过多少伤，最终你都要回到那个真实的自己面前，而自己坐下来好好谈一谈。而独来独往的女人，她们不需要等到那一天才开始，她们从一开始就已经在和自己坐在一起，这是她们最大的优势，也是她们最深的智慧。你们懂了吗？中国有一句很古老的话叫曲则全，出自老子的《道德经》，意思是弯曲反而能保全，内敛反而能圆满。这句话用在今天讲的这3种女人身上再合适不过。她们把自己关进了独处之中，反而保全了最真实的自己。她们把友善藏在平静之下，反而让那份善意更加纯粹，更加持久。这是一种大智慧，不是每个人都能活出来的智慧。能活出这种智慧的女人，她的命不会差，时机到了，她的人生会让你刮目相看。